我叫谢春进，啊，今年呢已经啊70岁，71岁了。来庄河的话，如果前后讲起来，严格讲起来是第14年。14年前，这位台湾老人只身一人来到辽宁，只因一个原因，让他与这里种下扎根的缘分。这个地方啊，是北纬39度啊，这个地方是在世界各个地方也是一个产这个温带水果非常好的地方，啊，还有一些鱼啊、鱼类啊、贝类啊，这个纬度的品质都比较好。世界上本就有许多神秘的地带，比如北纬30度、南极火地岛、北极上空等等，它们的神秘多与不解的自然现象有关，而北纬39度，则因充满了富饶繁华的城市而闻名于世。在这个地带，孕育了北京、罗马、希腊等历史名城，造就了纽约、芝加哥等城市的繁华，还有地中海、爱琴海、青海湖等盛世美景也在这里享誉全球。而这位来自台湾的谢先生说的北纬39度的地方，就是在我们辽宁境内的城市大连庄河。04年是来考察，后来就是来这里以后，觉得这里的空气、水质各方面很好，而且风土人情也都不错，所以就认定这个地方。每年谢先生都会回台湾看望家人，而今年在他回台湾之前要完成一个小心愿。庄河这个地方啦，它过节的习俗也跟台湾有一点点小小的差异，但是我觉得庄河这个地方有个习俗啊很好，它在过完在春节之后的元宵节啊，它就每一家每一户都要啊点这个叫做蜀相灯。百里不同风，千里不同俗，蜀相灯是全国独一无二的民间传统文化，而庄河便是蜀相灯的故乡。蜀相灯在每个庄河人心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每年正月15，家家户户都要把这蜀相灯连点3天，这一习俗也被当地人称之为宝贵的精神植被。慢点，这个我们就要到这个蜀相灯陈叔的家是吗？跟着谢先生，我们来到了庄河蜀相灯传承人陈师傅的家。小小的房间陈列着许多面塑手工艺品。陈师傅说，这是一个神奇的地方，别看它不大，却卧虎藏龙。您做这个东西已经有多久了？我说这个东西啊，咱们庄河这个蜀相灯的习俗啊，也很早以前我就开始做了。那么，主要我知道这个类似呢，我是从我小时候，我跟我奶奶学的。好。其实我奶奶对我讲呢，她这个流传到现在呢，她是跟她爷爷学的。啊，到现在为止好像也有个200-300年的类似了。陈师傅说，庄河的蜀相灯是纯手工制作的一种手工艺品，它是用彩色面团制作成的12生肖蜀相，他们当地人管它叫旭儿。而作为蜀相灯传承人，他从10几岁开始接触蜀相灯这门手艺，就在这一张桌子、4种工具、无数个面团的方寸间，一坐就是35年。而在这嘈杂的世事中，保持着这份沉静与执着。刚才啊，陈叔啊，你看的这个是像卡通的那个猪啊造型啊，对，现在这个就是比较具体、比较形象的，是吧？这个都是猪吧？这种造型呢，就是我们庄河那个蜀相灯啊最传统的造型。好，现在就根据现在这个不断的市场变化和市场需要呢，我们根据一些年轻人或者一些小孩喜欢一些动漫的一些造型呢，就根据他编程过来做一些造型非常可爱的那种。虽说这蜀相灯是门传统手工艺品，但每年制作蜀相灯的手艺人都会随着人们的审美变化和市场需求变换着蜀相的模样。无论模样如何变化，蜀相灯在庄河人心中的地位是不可替代的。这个所谓蜀相灯啊，在每一年的春节对之后，又是元宵节，
元宵节家家户户都要点个这个蜀香灯，你它最主要的意义是在哪里？我理解的可能不一定全面。其实蜀香灯啊，为什么它流传到现在，而且还是这么在大伙心中啊这么重视它呢？就是它代表了一种好的寓意啊。而且每年我们庄河到了正月十五，庄河每一个人都要买一盏属于自己的蜀香灯，好啊，因为它是一种祈福。祈福，向往一个美好的新的一年呢，向往一种对你是一种祈福，一个种美好的愿望在里面。嗯，这个是什么？老鼠吗？对。每年蜀香灯在庄河民间的隆重程度，一点儿也不亚于过年。在庄河老人的口中，经常能听到这样的话：无论庄河的游子走到多远，或在异国他乡，只要点起这穴儿，就等于回家了。而这蜀香灯，在这个来庄河十四年台湾老先生的眼中，却有别样的意义。灯就是象征的光明啊，在点的时候想到庄河这里，这个是双向的，来这里你有时候会想到台湾，可是回到台湾你就会想到这里，借这个呢遥寄一点乡愁，就以这个东西寄物思乡，真的是有很多所谓的乡愁啊。